中非从来都是命运共同体，共同的历史遭遇，共同的发展任务，共同的战略利益，把我们紧紧地联系在一起。中非关系发展没有完成时，只有进行时。 中国将始终同非洲国家心连心、共命运，永远做非洲的好朋友、好伙伴、好兄弟。
in plasma in outside.中国致力于把自身发展同非洲发展紧密联系起来，把中国人民利益同非洲人民利益紧密结合起来，把中国发展机遇同非洲发展机遇紧密融合起来，真诚希望非洲国家发展得更快一些，非洲人民日子过得更好一些。 Thank you.
当前中非关系正处在历史上最好时期，我们应该登高望远，阔步前行，让我们携手努力，汇聚起中非24亿人民的智慧和力量，共同开启中非合作共赢、共同发展的新时代。